然后我等下关头要去买吃的，好饿，饿死了。对。买吃的。对啊，我在想要不要买，可是感觉吃完之后就要睡觉，就觉得不太舒服。早餐吗？要到这么晚吗？等等回家直接热个意大利面来吃。啊，你不在家吗？现在？我现在在网咖。哦，家里的电脑被我用坏了。怎么弄坏的？太超吗？没有，那个脾气不小心起来了，它就坏了。把它敲我以为是你脾气不小心起来，然后就把它敲坏。我操，那有点东西。Apex 自己一个人打很燥啊。找人一起玩，没关系。我好不容易找到朋友一起玩了，结果我发现跟他们玩我更糟。转下，太多人了，太多人了，好可怕！我去这里。想左翼。那边有人吗？我们这里有人。啊，这个剩50哦，他还终结我。靠腰，我不在。干这个死蟑螂瞎小啊！哎呀，我不在啊。有点尴尬，我刚以为这边都没，除了那2组就没人了。这个不知道是不是外挂他打了我7发7发。